如果 A 向量的长度等于 3，B 向量的长度等于 2， 且 A 向量与 B 向量的夹角等于60度，是求3倍的 A 向量减掉2两倍的 B 向量长度的值。好，我们先将这个值定成 S， 所以 S 平方的话就等于9倍的 A 向量平方减掉12倍 A 向量的 B 向量，加上4倍 B 向量长度的平方。就等于9乘以9减掉 12，A 向量 dot B 向量的话，它等于 A 向量的长度乘以 B 向量的长度乘以 cosine 60度，所以等于乘以3乘以2乘以二分之一加上4乘以4，然后算出来是81减掉36加16等于61，那我们的所求 S 的话等于根号61。